花开花落自有时，缘去缘来总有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见家长时，男朋友使唤我去做饭，说反正我以后嫁进他们家也是要做家务的。未来婆婆满意的往地上抛了一把瓜子壳。对呀，女人就应该带孩子干家务活。我顺从的点点头，然后做了一锅菌菇汤，把他们全家送进了医院。未来婆婆口吐白沫，被抬上担架输液时，还用怨毒的眼神瞪着我，问我是不是故意的。我急了，怎么会呢？我可是拿她当亲妈。结果焦急之下，反倒说不出话。我气急一拳打在担架上，结果她的担架翻了。婆婆重新被医护人员放到了担架上，吐着白沫的嘴一张一合，不断地对我说着感谢的话。我按住了她的手，眼含热泪：“阿姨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不用客气。”结果用力过猛，把针头按断了。重新扎针的医生长叹一口气，抬头望着我道：“你是债主，这么追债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”这个医生可真好看，眉眼深邃，眼睛是琥珀色，闪着熠熠的光，鼻梁英挺。但是我的心里只有我男朋友于如，于是我悠悠开口道：“我是他未来儿媳妇。”我明显看见他的手抖了抖，然后一脸语塞：“这就是你男朋友的不是了？”这话大抵是在夸我吧。医院里，婆婆的身体已无大碍，我松了一口气，端出来了我熬的鸡汤。隔壁病床的阿姨一脸欣慰地对婆婆说：“哎呀，你福气真好啊，有个这么好的女儿。”我腼腆地笑着纠正：“是儿媳妇。”隔壁床的阿姨笑意余深：“呀，是儿媳妇啊，这么孝顺，真是好命啊。”我羞涩地将头发别在耳后，婆婆突然插口道：“以前是婆婆劝于如跟我分手，说女人结婚后就应该当个不问丈夫要钱的家庭主妇，说娶我这样的没用。”于如为难地看了我一眼，握着婆婆的手开始为我说好话：“妈，晶晶她不是故意的。”婆婆冷哼一声：“妈，你就别生气了。”婆婆别过头去：“妈，晶晶的父亲是个大老板。”婆婆喜笑颜开地拉住我的手，直夸好媳妇。果然我爹作为房地产大亨，人品还是很令人信服的。于如知道用我父亲的品德劝解婆婆，于如真的好聪明啊，我好爱她呀。于如扶着婆婆出院，婆婆让我留下收拾东西杂物，还说了我们结婚后的生活：以后你和小茹结婚，你就在家打扫卫生带孩子就行了，小茹一个月给你2000块钱。我幸福的点点头。婆婆又指着我严肃道：“你可省着点，别乱花。”婆婆还知道教我理财，婆婆对我真好。我不禁感叹，却发现身边的医生笑着朝我走来，走近才发现竟然是那天问我是不是债主的人。他指了指脑子道：“有空就多来医院看看。现在医术越来越发达，说不定可以切除恋爱脑。”这个医生真好，我明天要挂他的号。我下楼时，婆婆在花坛上坐着扇风，很是不满意地问我：“你怎么来得那么慢呢？”目光移到我手中的保温壶时，她脸色一变：“你怎么只拿了保温壶？盆呢？毛巾呢？那些都是钱啊！你怎么那么懒啊你？”婆婆白了我一眼，于如赶忙安抚地拍着她的背：“妈，你别生气，晶晶许是忘了。”婆婆气得跺了跺脚：“忘了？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，一点也比不上。”妈，于如喝道。于如肯定是看不下去了。于如对我真好。我红着眼眶望着于如。第二天我又挂了肠胃科，得知我要去医院看病。婆婆关怀道：“你生病了吗？”“哎呀，去医院要花钱的。”“什么病啊？多喝点热水就好了。”于如则是同意了，只是说自己生意忙，要我听话自己去。
我乖巧的点点头，在他俯身要亲我时，侧开了脸。接诊我的正好是那个医生，口罩遮住了他半张脸，露出的眉眼精致好看，还有一些熟悉感。赵晶晶，他一边慢条斯理地吐出我的名字，一边笑着摘下口罩，而我身子一软，险些跪倒在地。他是谁呢？陆贤，我未婚夫。我是谁呢？赵晶晶，房地产老板的女儿，也是于如前妻的表妹。赵芊芊，我表姐，也是于如的前妻。半年前怀孕时被于如家暴，致使流产。于如甚至联合小三转移财产，迫使芊芊净身出户。当年他们结婚的时候，我远在国外没法回来。如今赵芊芊深受打击，精神异常，我却回国得很及时。那天婆婆想说的也是，我比不上宋妍，宋妍就是于如的那个三儿。是啊，我哪里比得上宋妍啊？毕竟我可不会一句话让男人给我花3万。是了，赵芊芊和于如结婚3周年的时候，于如送了她宋妍不要的裙子，转头花了3万给宋妍买个包。而她的母亲更是在芊芊怀孕的时候使唤她做家务，对她非打即骂。芊芊打着肚子被她带回农村老家掰玉米，理由竟然是请人太贵啊！于如，等着血债血偿吧。宋妍在一家美容院打工，是一家还不错的连锁店，但是对我来说多少还是有些不入流。我不是那里的客人，但是为了宋妍，我可以是。我办了一张 VIP 卡，进去看准了宋妍，然后随手一指让她给我按摩。宋妍一愣，随即神色恢复如常。她很显然是认识我的。是啊，毕竟我可是现如今的准于太太，占了她宋妍梦寐以求的位置，不认识我怎么行呢？我一边让宋妍给我做面部护理，一边和她闲聊。宋妍果不其然要加我微信，说和我聊得很投机。她一口一个赵姐叫得亲热极了，一如当时赵芊芊收留失业的她在家做保姆时那般伏低作小。可她最后却勾引了芊芊的丈夫。我笑着加了宋妍的微信号，说我和她也很是一见如故呢。晚饭时，于如几次3番提出结婚的事情。我知道她是想早日娶到我，然后借我赵家的钱回笼资金。我利用父亲多年积攒的人脉，将我和赵芊芊的身份洗得干干净净。没有人会知道赵芊芊是我表姐，也不会有人知道她还有个表妹。婆婆闻言也重重摔下筷子，拧眉望着我道：“是啊，晶晶，你还是早日嫁进来，给于如生个儿子传宗接代才是正事。”呵，生个儿子传宗接代？你们家是有皇位要继承吗？我笑着故作羞涩点点头，随即又想到什么似的，一脸为难地看向于如。于如果不其然温柔地问我怎么了，结婚见我父亲？当然可以，真的。于如激动地握住了我的手，婆婆也一脸期待地看着我。我点点头，目光落在自己空空如也的手腕，只是这个行头。我怕我爸会对你不满意。于如立刻领会，脸上满是挣扎。片刻后问我想要什么。我今天在商场看中了一个翡翠镯子，只不过要20万。20万！婆婆惊叫出声。20万买一个翡翠镯子，你怎么那么烧啊你怎么不去死啊？妈！于如拉住了婆婆，转头笑着对我道：“既然晶晶喜欢，那自然是要买的，毕竟是见大老板嘛，不能寒酸。”说后半句话时，她目光微微回转，显然是说给婆婆听的。果不其然，婆婆闻言平静了下来，只不过还是撇着嘴，一脸不满意。我也不在意，第2天就和于如去买回了镯子。拿到镯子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拍照发朋友，然后仅宋妍可见，配文：未来老公送的翡翠镯子，好喜欢。10分钟后，手机震动，
显示宋妍给这条朋友圈点了赞。不一会，宋妍的消息就弹了出来：晶晶姐，你老公对你也太好了吧？这个翡翠镯子一定很贵吧？我等了片刻才回他：不贵，也才20多万。消息发完后，我冷笑：鱼儿这么快就要上钩了吗？按照宋妍的性格，一定会吵嚷着要于如再给他买一副手镯。可是于如本身家境就不好，能给宋妍买几万块的包，也是因为卷了赵芊芊的钱。她刚刚才给我买过镯子，大出血过，怎么会轻易再给宋妍买东西呢？宋妍又怎么会轻易放弃呢？我在一次去美容院的时候，特意带上了那个镯子。宋妍在给我做护理的时候，目光总是停留在镯子上，一脸艳羡。晶晶姐，你男朋友对你可真好啊！我闻言故作甜蜜地笑了笑。那是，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呢。宋妍一愣，满眼的嫉妒。随着手部力道的加重，我吃痛出声。宋妍连忙道歉：对不起，姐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笑着安抚她，又晃了晃手腕上的镯子。没事，其实我对珠宝首饰不感兴趣，也不了解，只不过这个价钱，在小城市都够付首付的吧。将宋妍满是嫉妒的神色尽收眼底，我满意的离开了美容院，随后给自己一个朋友发了微信。这个朋友是珠宝设计师，对珠宝很懂行。我将办好的美容院的卡交给了他。宋妍，很喜欢这个镯子吧？一如当初将自己不要的裙子扔给赵芊芊一样，一如在赵芊芊被婆婆带下乡折磨，而你穿她睡衣，用她护肤品一样，很有成就感吧？放心，这个镯子你很快就能得到了。裴亚是我的闺蜜，行业有名的珠宝鉴定师。拿了我的美容卡后，她一边让宋妍给她做脸部护理，一边道：我见过太多不懂珠宝的阔太太了，只知道买贵的。宋妍闻言认可的点点头。他们那些人啊，你哪怕给个假镯子说是奢侈品，怕是都分不出来。宋妍灵光一闪，急忙追问裴亚手上有没有仿翡翠镯子，要中谁好的。裴亚告诉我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计划已经成功了一半。你以为我会报警吗？不，那样只能惩罚宋妍一个人，而且极其容易让于如对我产生警觉。赵芊芊曾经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大小姐，为了于如去学洗衣做饭，他们明明可以雇保姆，可是婆婆不同意，非说雇保姆是浪费钱，女人就应该会洗衣做饭生孩子。赵芊芊为于如煲汤，婆婆屡次三番将碗打翻在地，不是嫌汤咸了就是淡了。于如也多次让赵芊芊忍让些，说她妈就是这样，让赵芊芊多担待。可怜赵芊芊还认为只要老公向着她，婆媳关系不好也没关系。哪怕在赵芊芊小产养身子的时候，婆婆煲汤将肉盛给于如，留下一小口汤汁给赵芊芊。赵芊芊小产前的最后一个电话是打给于如的，而那个时候于如正和宋妍翻云覆雨，她亲眼看着自己的女儿化成一滩血水，一点一点消失在她体内。她虚弱地躺在病床上时，婆婆只是摆摆手，一边喝汤一边道：女孩子而已，小产了就小产了，光惩罚宋妍一个人怎么够呢？晚上回到家，婆婆让我去洗碗。你说你一个女人家，天天在外面抛头露面，真给我们于家丢人，还不快去把碗洗了？我挑眉，生生被她气笑了。洗碗？我的饭呢？婆婆一双倒三角的眼睛斜睨着望我，将瓜子壳吐出来后，又重重吐了口唾沫。呸！天天什么活不干，就你还想吃饭？我翻了个白眼，点点头进去洗碗，扎起头发，系上围裙，啪嗒碗碎了一个。婆婆朝这边望了一眼，啪嗒又碎了一个。
婆婆气得站起身，啪嗒连碎2个。婆婆破口大骂：赵晶晶，你整什么幺蛾子？你故意的是不是？我小心翼翼地捡起地上的碎片，望了眼墙上的表，哭了起来。妈，对不起，我不会刷碗。正说着，于如推门进来，只一眼她就清楚了缘由，连忙安抚婆婆：妈，您别生气了。晶晶她不是故意的，我看她就是故意的。我可没闲情陪她闹，我吐了吐舌头，转身回了自己房间。第2天，我约了宋妍去逛街，期间我去厕所，借口说厕所空间小，怕镯子磕了碰了，摘下来让宋妍替我守着。宋妍点点头，眼底满是压抑的喜悦。我瞥了不远处一直关注这边情况的裴亚一眼，转身进了卫生间。果然，没一会裴亚就发信息告诉我，宋妍将我的镯子换成了假的。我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勾唇冷笑，然后整理了仪容，走出了卫生间。没想到在转角处遇到了陆贤，他头戴鸭舌帽，穿着灰色连帽卫衣，少年感十足。看见我很是不满意的磨了磨后槽牙，射得出来了。我暗搓搓地掐着陆贤的腰，手里的肌肉紧致有弹性，往左滑一些就是陆贤的腹肌。你一直在跟着我。陆贤笑了，露出2颗尖尖的小虎牙。我哪里放心你呢？他俯身在我脖颈处咬出来一个红痕，颇有几分得意。这是惩罚你单独行动不告诉我。等我安抚好陆贤回到餐厅，裴亚已经离开了。宋妍一脸心虚地笑着坐在椅子上，望着卫生间的方向。看见我，他连忙站起身，将镯子双手捧给我。我瞥了一眼，是个高仿假货，不细看的确分不出来。裴亚办事的确令人放心。我接过宋妍手里的镯子，顺势套在了手腕上。这镯子真是越看越好看。啧啧，宋妍面色一喜，刚刚还惊恐的神色一扫而空。如今怕是笃定我没有看出来。我点好菜后，故意将领子往下拉了拉，露出陆贤刚刚留下的红痕。眼看着宋妍的脸色由青转白，愈发难看，心中不禁畅快起来。姐，你这是？他指了指我脖子上的红痕，话音都在打颤。我故作羞涩地低头笑了笑，还不是于如，她呀，真是没节制。宋妍心神一晃，失手打碎了桌上的盘子。服务员闻声赶来，我关怀地望着他，没事吧？没伤到自己吧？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宋妍脸色惨白，强撑着笑了笑，没事姐，我有些不太舒服，想先回去。我颇有些遗憾道，哎呀，那好吧，正好我也有些事情，我们改日再约。我回到家时，于如不在，但是这个点她应该下班了。婆婆说于如回来后就急匆匆地出去了。说完，她还看着我没好气道，你以为小如是你呀？她公司有很多事情要忙呢。呵，怕是忙着安抚宋妍吧。于如回来时已经是深夜，脖颈处还有挠痕，整个人戾气很重。看见我，她急忙将衣领往上拢了拢，遮住挠痕。晶晶，那么晚还没睡呀？我心疼的点点头，然后伸手在于如额头上的淤青按了按。于如吃痛出声，我心中暗爽，这宋妍下手可真是没个轻重啊。这是一个合作的老总，喝醉了酒，发酒疯，不小心摔瓶子砸的。我笑着看于如瞎编，是吗？那老公可真是辛苦呢，快坐下，我给你煲了汤。于如感激地笑了笑，起身坐到沙发上。我则是端来鸡汤，不小心洒在了于如身上。哎呀，都怪我，我怎么那么没用啊？于如一边安抚我没事，一边将鸡汤放在桌子上。鸡汤旁边就是于如的手机。我皱着眉，一边道都怪我，一边扯出纸巾去给于如擦衣服。
手被不经意碰倒了桌子上的鸡汤，鸡汤洒在了于如的手机上。于如恼了，一把推开我：“你别擦了。”我则是一脸震惊，当然看着他，他好似才反应过来，又恢复了温文尔雅的模样。晶晶，我是怕鸡汤烫到你，你没事吧？他扶起我，又装模作样的往自己脸上打了2巴掌。都怪我，太担心你了。我笑着摇摇头，怕是于如以前也没少对赵芊芊动手吧。我一把拿起于如的手机：“老公，我拿去给你修吧。”于如面上一慌，忙说不用。于如有2个手机，我是知道的。她去见宋妍，势必会带那个装满秘密的手机。毕竟宋妍可是个会查岗的人呐，这是我唯一能接触到这个手机的地方，我一定要把握住。于是我面色一凝，晃了晃手里的手机，一副审视的态度。莫不是手机里有什么我见不得的秘密？于如讪讪地笑了笑，上前一步抱住我：“晶晶，别多想，哪有什么秘密呀？只不过里面都是老总们的电话，我怕被人窃取而已。”我笑了，对于于如的圆谎能力，我真的是佩服得五体投地。别人又没有你的密码，怎么会窃取？好了，我明天拿去给你修。手机已经开不了机了，你就别闹了。于如无奈，似乎是笃定他的密码我不知道，于是点了点头。第2天，我将手机拿去了修理店，买来一部新的手机，将于如手机里的卡装了进去，然后登了于如的微信。这个手机号所登录的微信里，置顶就是宋妍，备注是老婆。微信收藏更是他和宋妍不堪入目的床照。没想到宋妍还有这种兴趣。我将照片保存了下来，修好于如的手机后，又加钱在于如的手机里放了定位软件。等于如再去找宋妍的时候，我便知道了宋妍的住处。我抽空去过一次，正好赶上他们在吵架。宋妍声泪俱下问于如：“不是说过不会碰我吗？”于如则是说等跟我结婚转移财产后就扶正宋妍，不会碰我的。好啊，那么想跟我结婚，那就成全你吧。我告诉于如，我爸不同意这门亲事。于如当下黑了脸，镯子也买了，他却都不肯见我。为什么不同意？我强忍着内心的恶心抱住于如。虽然我爸不同意这门亲事，但我是真的爱你。我们偷偷领证吧。当年的赵芊芊就是背着家里人领证，等一切尘埃落地后，才通知叔叔办的婚礼。于如闻言一喜，高兴地点了点头。毕竟他只是想和我结婚，合理的转移财产。至于婚姻是否名正言顺，不重要。我一个名门小姐做出这般事情，会不会被别人的流言蜚语淹死，也不重要。我和于如结婚的前一晚，陆贤折腾了我一夜，问我是打算以身饲虎吗？我笑了笑，泪瘫在了他怀里。没办法呀，不入虎穴焉得虎子。我和于如甚至没有办婚礼，只是领了个证。领证当晚，于如借口公司有事留宿在了宋妍那，我则是找私家侦探拍足了照片。第2天，于如便开始着手转移财产，我则是带着裴亚、雇了记者上了宋妍的家门。宋妍打开门，当然一瞬间，我一个大笔兜子就扇了过去。好啊，宋妍，我拿你当姐妹，你竟然勾引我老公，你怎么那么不要脸呢你？生平第1次撕小三，内心十分激动，甚至有点想笑。我们闹得动静很大，左邻右舍都出来围观，对着宋妍指指点点。约来的记者很是给力地拍了正脸照，宋妍被打得鼻青脸肿，衣不蔽体。我则是很潇洒地把他和于如的亲密照扔在他脸上，照片的边缘划伤了宋妍的脸。宋妍很是狼狈。当天晚上，我就买了热搜，将宋妍的高清正脸照发在了网上。
又寄去了于如的单位，于如被辞退了，并且在业内的名声算是臭了。紧接着我又打电话报警，称自己的翡翠镯子被调包了。餐厅当然监控录像一应俱全，宋妍锒铛入狱。我又打官司和于如离婚，有私家侦探的照片在，于如是过错方，最终被判净身出户。至此，赵家的财产我拿回来了，赵芊芊的仇也算是报了。你问我婆婆呢？于如被辞退后就再也没找到工作，加之净身出户，身无分文，一直酗酒。婆婆则是整日捡垃圾养活她。前些日子我和陆贤挑钻戒时，遇到一位拾荒老人，问我桌子上的瓶子还要不要。我递给他时才发现遇到熟人了。番外，赵芊芊，我是赵芊芊。于如当初追我时对我是真的好，她会排队给我买我爱吃的点心，会在下班时给我带一杯奶茶，放在怀里生怕奶茶冷了。她会站在前边给我挡风，顺手将自己脖子上的围巾解下来系到我脖子上。我一脸甜蜜地打电话跟晶晶说时，她却很不认同。她的原话是：你可以图一个男孩子长得好，可以图他钱，可以图他人品不错，但是你唯独不能图他对你好，因为他一旦对你不好了，你就什么都没了。我当时不以为然，后来发现确实如此。爸爸不同意这门婚事，于是我便悄悄和于如领了证。可是结婚后，他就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他总是在外应酬，喝醉了酒就会回家打我。他身上开始有各种各样的香水味，他晚上总是会看着手机笑。婆婆嫌弃我不会做饭，我第一次煮粥时，她嫌弃我煮厚了，再煮就嫌弃我煮稀了。她说我嫁进他们于家，就是用来生孩子和干活的。于是我放弃了自己热爱当然珠宝设计，每日不是拖地就是做饭。婆婆不知道哪弄来的偏方，说是可以生男孩，逼我喝下去这难以入口的汤药。于如不给我钱，我没有办法。父亲也跟我断绝了关系。晶晶对我很好，可是我总不能每次都找她要钱。于是我去捡瓶子。那段时间最崩溃的事情，莫过于我捡来当然可乐瓶子不见了，那一个好几毛呢。我崩溃大哭。我问婆婆有没有见到，她则是一脸鄙夷。我还能偷你瓶子不成？我不是没想过去打工，可是我一个娇生惯养的大小姐，我什么都不会，没有人愿意要我，我还要顾家，只能干捡瓶子的零工。终于我有了一个孩子，我能感觉到是个女孩，所以当婆婆说她有孙子的时候，我也会纠正她。我怀的是个可爱的女儿，可是婆婆总是不满意，她觉得我说话晦气。老家那时候正好收玉米，婆婆说：赵芊芊，反正你闲着也是闲着，跟我回老家收玉米吧。于是我怀着8个月的身孕去包玉米。于如工作一不顺心就会回来打我，我察觉到她身上有唇印的时候，跟她闹，她则是一脚踹在了我肚子上。我的女儿没了，一点点一点点消失在我的肚子里。我恨啊，我恨不得杀了他们，可是我没有能力。恰巧这时候晶晶回国了，赵晶晶就是第2个我。番外，赵晶晶。我遇见陆贤的时候，还在苦干我的课题作业，都说院里最近来了一个中国人，长得不错，而且为人风趣，不少师姐妹都上头了。而我挠着头咬着笔，在图书馆日夜奋战，浑然不觉桌子上落下一大片阴影。我皱了皱眉头，一身的火气在看到那双精致的眉眼后消去了大半。我以为他是来找我腾桌子的，我心虚得紧，赶忙收拾桌子。我是来找人的，是姐。我就这样认识了陆贤。大学4年，3年的时间里，我们几乎形影不离。
有一次玩真心话大冒险，我问他你为什么来这里？他说来找人。这样的回答没人会放过他，所有人都起哄。他举双手投降，说是来找一个女孩，家里给他安排的未婚妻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眉眼温柔的像是另一个人，嘘声一片。我突然感觉心脏像被攥紧了一样，还是跟着他们起哄。对呀，他是来找他未婚妻的，遇见他不过是个意外罢了。他拗不过，脸红红的挠挠头。我总得看看对面长什么样吧，要是不满意，总得赶紧想对策推掉。所以陆贤跟我表白的时候，我毅然拒绝了。我说我有未婚夫了。我说你可以对不起你未婚妻，可是我不能对不起等我的那个人。他只是挑了挑眉，以后愈发黏我了。后来我跟最疼我的表姐打了最后一次电话，我哭得声嘶力竭。陆贤一直安慰我到晚上。我问他，要是发现有一天我不是他印象里的我怎么办？他定定地看着我，一字一句地说，陆贤相信赵晶晶。后来我就一个人回国了。我觉得有些事不该就那么结束。再见，陆贤。后来有一天，听我爸说起，我的未婚夫曾经执意要去我的学校就读，说是要培养感情。问我见过那孩子没有，我笑着说没有，关上门，脸上又哭又笑。陆贤，谢谢你相信赵晶晶。陆贤，你等我。走出法庭的时候，他正在门外捧花等我。我说，如今我是离过婚的人了。陆先生，你还愿意娶我吗？陆贤笑着点点头。我说我不会洗衣服，不会做饭，不会做家务，也不会煮粥。你还愿意娶我吗？陆贤猛地抱住我，说陆贤永远都愿意娶赵晶晶。我图陆贤什么呢？图他从来不会要求我做什么，图在他那里，我永远是赵晶晶。番外陆贤，我认识赵晶晶的时候，她还扎着2个羊角辫，小小的一只，像个粉嫩的丸子。就是这只丸子，横着双手站在一群人面前，说要帮我出头。现在想起来都好笑，又开心。她怎么那么勇敢？那时候的陆贤，胆小怕事，爱哭鬼。他刚搬来，所以只能一个人玩。小区里的孩子都成群结队的，他自然就是被欺负的那个。赵晶晶也一个人，但是这个丸子散发着一股凌然不可侵犯的气质。大孩子们都冲这个脑袋上流着血，还面无表情追着他们丢石子的小丫头。论我那一生要强的老婆大人，笑。孩子们拉帮结派去欺负落单的，其实比想的更过分。从外界看到的那些，都显得新鲜而刺激。陆贤就是最好的实验对象。为首的孩子让他趴在地上磕头，一群人围着他，他怕呀，肯定怕呀。他抱着熊玩自己的，怎么就惹到了这群人呢？但是陆贤觉得，凭什么？大孩子们恼羞成怒，要立威，要杀鸡儆猴。陆贤最喜欢的熊就那么被撕烂了，然后他们踩着他的手，往他背上倾泻拳头，让他磕头。西装革履的大人打着电话路过，看了一眼就收回视线。那一声救救我就那么卡在嗓子里，谁也不知道一个几岁的孩子被踩在地上，被逼着磕头时候的感觉，委屈的想哭出来，可是头就是不低。陆贤心里唯一的想法就是，早知道不带熊出来了，你们滚开！一个丸子拿着一根树枝威风八面的入场，那一幕真的滑稽极了。可陆贤后来看遍所有的武侠小说，都再没找到比他更英姿飒爽的女侠。赵晶晶说会告诉他们家长，然后看着他们挨打，而且以后见他们一次打一次，谁会信？可是那群孩子都知道赵晶晶是什么人，死倔死倔的臭丫头，还打不过。那群孩子走了以后，陆贤哇的一声哭起来，赵晶晶也不说话，
蹲在那看他哭。然后一个女孩子跑过来，一脸担心地拉着赵晶晶翻来覆去的看。陆贤哭了半天，一抹眼泪，看着赵晶晶没动静，就忍住了。赵晶晶啥也没说，就带着那个女生走了，一点也不正常，但是帅极了，真像个行走江湖的女侠。后来陆贤好不容易打听到赵晶晶的名字，想跟她搭话，结果听说前几天搬走了。陆贤又一次抱着熊哇哇大哭，哭得丢死人。陆贤本以为这辈子就见不到那女孩了，毕竟生活又不是小说，他也长大成人，长得一表人才了。听说家里给安排了一门婚事，陆贤皱了皱眉头。听说对方叫赵晶晶，以前小时候还住在一个小区。陆贤笑得合不拢嘴，但是听说出国留学了。陆贤耷拉着眉毛。后来两家吃饭的时候，他说想去看看未婚妻，正好也要出国，想去一所学校，正好能跟未婚妻培养感情。陆家很高兴，赵家也很高兴，但是谁都没全程微笑脸的陆贤高兴。陆贤第一天到学校的时候，用了3天的时间犹豫，到底是说又见面了，还是你好更好呢？但是赵晶晶一直没给他机会，谁也不知道去哪了。老师让他去找个师姐拿点资料，听说是个学霸，整天忙活，老师给的课题头都秃了，常年在图书馆，好找得很。陆贤拿着文件夹进图书馆的时候，还在想要不要向赵师姐打听自己未婚妻。陆贤过去了，陆贤人傻了，赵晶晶反倒不好意思起来，连忙腾桌子。然后他的第一句话既不是又见面了，也不是你好，我是来找人的。是姐。陆贤如愿以偿地见到了赵晶晶，头发散乱，没有化妆。但是陆贤觉得她怎么就那么好看，自己把握不住了。当时陆贤在心里把老爸老妈岳父岳母都感谢了遍。后来陆小熊的出生证明了他感谢的值，陆贤就那么陪着他求学3年。人人都知道陆贤是来找未婚妻的，人人都知道陆贤和赵晶晶形影不离。可是赵晶晶不知道，陆贤跟他表白的时候，他毅然决然地拒绝了。陆贤表面没有表情，其实比谁都开心。赵晶晶拒绝了他，他很难过。可是他的女侠没有变，他觉得世界上没有比这更值得开心的事情了，天真且无畏。后来陆贤知道，当初那女孩是他表姐，是小时候对他最好的那个人。陆贤一直希望可以当面跟他说一声谢谢，可是赵晶晶接了个电话，他好像没机会说一声谢谢了。陆贤看着哭得声嘶力竭的赵晶晶，他觉得不该是这样。赵晶晶问他，要是有一天发现自己不是印象里的那个，他怎么办？陆贤说他会一直相信他。赵晶晶没说什么，陆贤在心里补上，就像这10几年一样。所以赵晶晶不辞而别，他什么也没说。陆贤也觉得事情不该是这样结束，所以哪怕陆贤知道赵晶晶做了什么决定，还是毅然决然地相信他。可是陆贤实在担心赵晶晶跟那个男人待在一起，他快要疯了，他心里乱糟糟的。他去医院看他，赵晶晶没认出来。陆贤看着他，心里忽然就安定下来了。她是他的女侠呀，他每天都在想，晶晶在那边受什么样的欺负，他了不起，他清高，他只能在这隔岸观火。不行，陆贤忍不住了，他乔装去见了赵晶晶。赵晶晶显然也知道是他，不再是陆贤，而是未婚夫陆贤。赵晶晶笑得心虚，陆贤突然不慌了。陆贤俯身在赵晶晶脖颈上咬出一个红印，精神胜利。后来陆贤跟他说，这是他第一次亲另一个女孩子。赵晶晶要结婚了，以那个男人妻子的名义。陆贤问他是要以身饲虎吗？
陆贤看着赵晶晶，没告诉她，其实这几年他一直也在努力，他已经可以让于如得到报应了。所以赵晶晶，你不会真的陷入危险的。但是他什么也没说，只是又紧紧地抱着她。后来的事情和他预料的一样，赵晶晶走出法庭的时候，他在外面等她。他们结婚了，在相遇又重逢以后，隔着10几年时光的暗恋。后来陆小熊一脸苦楚地问他爸妈，为什么起这个名字？陆贤说他喜欢，赵晶晶说你爸爸喜欢，那他也喜欢。陆小熊看了看狼狈为奸的夫妻俩，一脸好奇问，那你们是怎么认识的呀？陆贤只是嘿嘿笑。陆贤喜欢赵晶晶很多很多年。下面我们来听第2个故事。未来婆婆开豪车买红薯，我却不敢说卖红薯的是我妈。我男朋友家里很有钱，是我们在一起2年后，我无意中发现的。我认识李昭训的时候，他还是个矫情的文艺青年，比我大2级，是学校摄影协会的会长，而我则是学生记者团的记者。第一次见面源自一次采访，那时他刚好有摄影作品获奖，而我们在策划下一期学生杂志封面人物，决定把他作为采访对象。我认真做着采访前的准备，去李昭训的社交账号上搜集他的个人资料。他经常在网上发自己的摄影，有挂在网球场上的球鞋，白杨树下牵手的情侣，雨后的法国梧桐。我不懂摄影，也不懂艺术，但他的作品给我一种温暖的感觉。当我看到他拍的一张照片时，整个人被完完全全震撼了。画面中只有一株破土而出的幼苗，沐浴在夕阳的余晖里，仿佛太阳是从幼苗中喷薄而出的。阳光与黑暗对比如此强烈，给人一种震颤灵魂的温暖。李昭训很少发自己的照片，我是在采访当天才知道他长什么样的。他长得很好看，被晒成小麦色的肌肤透着一种健康的美感。严肃起来时，眼睛灿如闪电，但他大部分时间都在笑着。他笑起来更好看，洁白的牙齿，还有2颗小虎牙，给他俊朗的脸上平添了几分可爱。学长好帅呀！跟我一起去采访的一个穿白毛衣的姑娘，也是第一次见李昭训，忍不住赞叹。当然，学长好歹也是咱们学校的校草。另一个穿玫红色斗篷的姑娘自豪地说道。采访开始了，玫红色斗篷是摄影部的人。素日相识给了他极大的优势，他跟他探讨摄影技巧，2人相谈甚欢。我和白毛衣对摄影知识不了解，插不上话，更问不出有技术含量的问题。我灵机一动，插话道：学长，你摄影的初衷是什么呢？我看过你发在网上的所有作品，其中有一张最让我感动。我把自己看过的他那幅落日与幼苗的摄影作品说了。李昭训的眼中闪过一丝诧异，但电光石火间，他又恢复了之前的神色，回答得轻描淡写：那不过就是一幅平常的作品，没什么深意，你不说我都想不起来了。凭直觉，我认定他在撒谎，可是他为什么要说谎呢？玫红色斗篷还想继续跟他探讨摄影问题，我抢在他之前，接着问道：是这样啊，那我就再问个学长肯定印象深刻的，最近你的作品又获奖了，拍那张照片的初衷是什么？这张照片让学长一战成名，不可能没有印象吧？李昭训又是一愣，这次更明显了，大概是我的应变能力超过了他的预期。这张当然记得，他笑道，随后便说起他拍摄的经历以及获奖过程。那学长是想通过摄影来表达什么吗？白毛衣见他能插上话了，也开始发问。我听着白毛衣和他的对话，仔细观察着李昭训的表情，
慢慢生出一种感觉，尽管李昭训看上去笑容满面，但他根本不喜欢这次采访。采访结束后，我并不满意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说实话，不过是把他最想呈现给大家的一面拿了出来。那时候，我刚刚开始做学生记者，卯足了力气想要追求新闻的真实性，怎么可能允许采访不真实？于是我想尽办法约他见面，想要对他来一次真正的采访。李昭训最开始是拒绝的，后来随着我挖掘出越来越多他的信息，并向他求证时，他终于忍不住了，打电话给我：“小学妹，意思意思就行了，你死咬着不放是什么意思？你再这样，我可就怀疑你是用这种方式追求我了。学长，你不想让那么多人了解真实的你，这种心情我明白，可是你也不应该在上次采访时说谎吧？要不然这样，我再重新采访你一次，最后呈现出来的内容由你确定，哪些可以写在文章里，哪些不能写，这样可以吧？”李昭训最终被我说服，接受了我的第2次采访。那篇报道写得很成功，在全校引起了轰动。李昭训做封面人物的那本杂志刚印出来就被抢空了，期间又加印了一次，总共发行了3000本。采访结束后，我和李昭训原本不该再有交集，但我们却断断续续联系着。他经常会把他拍的照片发给我，跟我分享他拍照时的心情。我笑着打趣他说：“你不是说作者已死吗？你让我自己欣赏就得了，怎么还又给照片做注解？”他第一次在我跟前爆粗口：“去特么的作者已死！我拍这些照片就是为了纪念，为了分享，只是以前找不到人分享而已。别人看我的照片总是夸我拍得好看，但他们的夸赞特肤浅。尤其是那些女生，就是想借机接近我，从来没有一个人懂我拍照时的心情。”他还说，我是第一个认真看他作品的人，让他有种知遇之感。慢慢的，他开始约我吃饭，我回请他，他再回请我，回请越来越频繁。见面的原因，我们心照不宣。然后他就对我表白了，他说：“你信不信一见钟情？你采访我那天，我见到你的第一眼，就有一种强烈的预感，这个女孩子没那么简单，我跟她一定会有很深的牵连。”恋爱之初，我们的生活很甜蜜，无话不谈，除了家庭情况。因此在恋爱的前2年里，我并不知道他们家很有钱，其实我早就应该发现的。他穿的衣服全都是名牌，但那时候我不认识太多名牌，也从来没有关注过这些品牌的价格。我以为他穿的一条沙滩裤，跟普通男生穿的那种几十块钱的沙滩裤没有任何区别，毕竟我也没有发现几千块的衣服跟几十块的衣服有什么不一样。他跟我一样去学生餐厅吃饭，去小吃街买水果，旅游住连锁酒店。由于我坚持 AA 制，我们每次出去吃饭选的餐厅也都是学生消费得起的地方。我根本就没有发现他的异常。我跟李昭训在一起时，看不惯的人讽刺我，说我有心机，傍上了一个高富帅。我以为高富帅只是个形容长得好看的男生的流行词，就好像走在大街上，所有女人都被称为美女，所有男人都被称为帅哥一样。我没想过被称为高富帅的李昭训真的是个有钱人。我是在无意间发现他们家很有钱的。李昭训家在邻省的恩市，他毕业后留在了 H， 在市中心的金融公司上班。为了方便跟我见面，他把房子租在了大学城附近。这样一来，他上下班要穿越大半个 H， 地铁转公交，非常不方便。他父母心疼儿子，就给他买了一辆车。我们家很穷，以往出行，距离近的地方我就不行，距离远的乘公交，
很少打车，我不认识多少车标，对车的价格也没什么概念。李昭训说起爸妈给他买车时的表情，就跟花200块钱买了一辆二手自行车一样，因此我推测买车没花多少。直到他提车后，开车到学校来接我去吃饭，连我也认了出来，他开的竟然是一辆奔驰。你爸妈给你买这么贵的车？我吃惊地问道。他面上的表情很随意，还行吧，也没花多少钱。轰的一声，有什么东西在我的大脑里炸开了，我这才意识到李昭训家也许很有钱。之后我留意他的吃穿用度，越发印证了这个猜测。他的内衣是纪梵希，通勤的男装是杰尼亚，就连我不以为意的一件 T 恤也是上万块的潮牌。男朋友很有钱，对于别的姑娘来说也许是惊喜，但在我这儿就只剩下自卑了。我们家很穷，我爸在年轻时后脑被砸伤，丧失了劳动能力，不能干重活，现在是个清扫马路的环卫工。我妈患有羊癫疯，不发病的时候，她在路边摆摊卖红薯。爸爸凌晨3点就要起来工作，妈妈为了卖掉几块红薯，在寒冬腊月出摊到很晚。比吃不饱穿不暖更让人难以忍受的是贫穷带给我的屈辱。初中时，语文老师布置了一篇作文，我的妈妈。我在作文中写妈妈患病卖红薯，没想到却引来了同学们的取笑。听着班上同学大声读我的作文，我才知道，原来大部分同学的父母都有体面的工作，我父母的工作不够体面。从那之后，针对我的嘲笑似乎就没有停止过。因为交不上班费，没法参加春游；因为买不起做手工的工具，劳动课没人肯跟我一组，班上没人喜欢跟我玩。提起我，就拿我妈妈卖红薯开玩笑，叫我朱亚楠。直到我上了大学，这种嘲讽才逐渐停止。然而，我还是不敢将我家的情况告诉李昭训，害怕他会和那些人一样看不起我。但我没想到，他还是很快就跟我妈见面了，连同他的父母。他的父母到一致来看他，顺便要见我。我下班后先去他家跟他们集合，再一起出去吃饭。冬天的下午，夕阳红的就像是滴血一样，街道两旁行道树的叶子全都落光了，光秃秃的枝桠莫名让人感到凄凉。妈妈把卖红薯的烤炉安在了李昭训家的附近，她穿着厚厚的、臃肿的棉袄，用一条围巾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的。每当有人从她身边走过时，她就会吆喝一声：“烤红薯，热乎乎的烤红薯，可甜了，又便宜，来一块。”她声音里带着明显的讨好，就像是在乞讨。遇到不耐烦的人，他的话还没有说完，那人已经从他身边走过，陪着笑脸的他尴尬又落寞，讪讪地冲着离开的人的背影说完剩下的后半句话。他一个人孤独地站在寒风里，那地方没有阳光。看到他的模样，我鼻子一酸，滚下泪来。妈，我叫他一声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听到我的叫声，他有些慌张。楠楠，他怕我生气，连忙解释道：“我听说大学城这边学生多，买红薯的也多，就想着在这里生意会好，怕给你丢人，没去你们学校。我在这里卖了1个多月了，这里的生意很好。”见我没说话，他观察着我的脸色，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我是不是给你丢人了？”我正想说话，李昭训远远地朝我走过来：“你在这儿干嘛呢？想吃红薯了？”妈妈看看我，又看看李昭训，想问什么，最终却没问出口。李昭训身后跟过来一对中年夫妇，两人都干净利落，穿着优雅，不用猜，一定是他的爸妈了。小训，你不开车去，来这里做什么？女人问。爸爸妈妈，这是楠楠，
李昭训把我搂在怀里，介绍道：“我想过跟他们见面，但做梦也没想到会是在这种情况下。叔叔好，阿姨好。”我局促地跟他们打招呼，不敢去看站在一旁的妈妈。李昭训的妈妈保养得很好，皮肤白皙，衣着时髦，看上去跟她就像是姐弟。她跟我妈妈同龄，但他们看起来就像是两代人。这小姑娘挺漂亮啊，穿这么单薄，不冷吗？她妈妈搓着手，跺着脚说道：“不冷。”我勉强笑道：“阿姨，给我2块烤红薯。”李昭训忽然对着站在一旁呆若木鸡的妈妈说道：“儿子，你买这个干啥呀？多脏啊！”他妈妈皱着鼻子看着那些烤红薯，还有卖红薯的我的妈妈：“能啊，这里的烤红薯可甜了。妈，你尝尝。”李昭训一边跟他妈妈说着话，转过头来问我妈：“阿姨，多少钱？”妈妈的脸埋进了她那条脏兮兮的大围巾，手脚麻利地帮着李昭训装红薯，鼓起勇气说道：“不要钱，送你们吃吧。”那怎么行啊？李昭训笑着从口袋里掏出20块钱，放到妈妈收钱的盒子里。不用找了，说着他就递给我1块，举着另1块红薯问他妈妈：“妈妈，你真不要吗？”他妈妈想了想，又走到妈妈旁边，说道：“大姐，我用你几个塑料袋。”“好好好，你用，你用。”妈妈连连答应，热心地把所有塑料袋都塞到他妈妈跟前。李昭训的妈妈小心翼翼地避开了妈妈的手，仿佛妈妈的手是很脏的东西。她挑了2个没有被妈妈碰过的塑料袋，把儿子给她的那块红薯一层又一层包了起来。买完红薯，李昭训去开车了。我回过头来看了妈妈一眼，她的头已经低下了，脸埋进了她那条大围巾里，似乎想把她整个人都躲进去，以免我尴尬难堪。我看着李昭训妈妈无意中流露出来的对我妈妈的嫌弃，始终没有勇气向他们承认，那个卖红薯的女人是我的妈妈。李昭训的妈妈并没有吃掉那块红薯，她一直把红薯拿在手里取暖，下车后就把红薯丢掉了。那顿饭我吃得心不在焉，脑海里时时想起妈妈的卑微讨好，想起妈妈就在我身边，我却不敢向李昭训父母坦白，又是心酸又是自责。“亚楠，你父母是做什么工作的？”李昭训妈妈单刀直入，直接问到了我最在意的问题。我毫无准备，被他打了个猝不及防，勉强回答道：“就是普通的工作。我爸在厂子里，我妈妈也是。”哦，他若有所思地点点头，又问道：“那是在管理层还是普通职工？”“就普通职工。”我有些慌张。“那工资多少？”“2个人加起来1万多吧。”“1万多呀？那还真不多。”他有些失落地摇摇头。“你和小训要在 H 买房，你家能拿多少钱呢？”我没有说话。我终于知道他为什么要问我父母工作和收入情况了。如果说刚才我编造谎言，说我父母有份相对体面的工作，只是为了自己脸上好看，继续撒谎就要付出代价了。我爸妈都要领低保了，哪里有钱给我买房？李昭训见场面有点尴尬，连忙出来圆场，嗔怪道：“妈，你是查户口的吗？”他妈横了儿子一眼，撒娇似的对他爸抱怨道：“老公，你瞧，咱们家养了只小白眼狼，有了媳妇，忘了娘。亚楠，你爸妈有空吗？正好趁着这几天我们在 H 两家见个面。”一直沉稳的李昭训爸爸开口了：“不太有空。”我几乎是出于本能的拒绝了。原本李昭训父母跟我妈妈撞见就够让我不知所措了，没想到他爸爸竟然直接提出了见面的要求，是不方便吗？他爸继续问道：“我没有告诉我爸妈叔叔阿姨来，他们这2天有点忙。”
我不敢去看李昭训失望的眼神，也不敢看他爸妈狐疑的眼神。我拒绝了李昭训的父母和我爸妈见面。李昭训憋了一肚子火，送走他爸妈后就冲我发火。我爸妈大老远从雷池过来，你摆什么谱啊？你父母就这么忙，忙到连见我爸妈的时间都没有。我知道他有足够生气的理由，便没有辩解，任由他发火。他见我不回嘴，更加生气了，口气严厉地质问我：朱亚楠，你到底爱不爱我？咱们在一起4年多了，我的朋友同学好多早就结婚了，我他妈的连你的父母还没有见过，你一直拖，是想做什么？不想跟我在一起，趁早散伙。我知道他说的有道理，我要想跟李昭训结婚，让他见我父母是迟早的事。好，我给我爸妈打个电话，这周末我们就去。我终于下定了决心带他回去。我家就在 G 市的郊区，这里住的大部分人都是我爸妈这样的打工者，房子年久失修，街道破败，尘土飞扬，走在里面就像是进了贫民窟一样。我带着李昭训在破旧的小巷里穿梭，他穿着阿玛尼的休闲西装，更显得仪表堂堂，却与周围的环境格格不入。他的眉头始终不自觉地紧皱着。爸妈听说李昭训要来，早早就在大门口等着。他们换上了平时舍不得穿的衣服，爸爸还特意去剪了头发。看到我们一出现在巷口，他们就迎了上来。李昭训认出了妈妈，愣住了，但他什么都没有说，只是别有深意地看了我一眼。大门的门洞里摆着2辆3轮车，一辆摆放着清扫工具，印着 H 市北区环卫的字样，而另一辆则放着一个黑乎乎的大烤炉。就算我不再说什么，李昭训只要看见这2辆车，就已经明白我爸妈的工作了。爸妈热情地把我们簇拥进了正屋。为了迎接李昭训，他们特意把家里里里外外打扫了一遍。可不管怎么打扫整理，也依然透出穷人家所特有的寒酸。正屋被分成了3部分，东边是床铺、衣柜和生火取暖的火炉，当中摆放着老古董样的八仙桌和平常吃饭的小矮桌，西面则是做饭的地方，摆放着各种炊具和食材，以及爸妈平时捡来要卖的垃圾。李昭训大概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屋子，站在门口，面带踌躇，似乎不知道该怎么落脚。进屋啊，快进屋，外面冷。妈妈热情地招呼他，他这才弓着腰，小心翼翼踏进了屋里。他的反应刺痛了我，虽然我知道他是有钱人家里长大的孩子，可真看到他的踌躇和犹豫，我还是觉得苦涩。他把带来的礼物放到桌上，爸爸把他让到上手的椅子上，自己陪坐在下手。2个人聊着天，妈妈让我帮她摘菜做饭。这顿饭，爸妈比年夜饭都要重视，买了很多平时家里舍不得买的蔬菜和肉。阿姨，你们不用做饭了。李昭训站起身来，制止道：我们一会儿就回去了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吃了饭再走吗？爸爸挽留。就是啊，吃了饭再走。今天早晨起来，我就把老家带回来的一只小土鸡炖上了。要是饿了，我先给你盛碗鸡汤喝。妈妈擦着手就要去盛鸡汤。阿姨，真不用麻烦了，我不饿。她推辞道。我坐一会儿就得回去了，中午还约了客户。啊，妈妈没想到李昭训会这么说，有些尴尬，试探性地说：那我去给你盛碗鸡汤尝尝，是我们老家的土鸡，一点饲料都没喂，平时就吃粮食和青菜。我刚吃了早饭没多久，吃撑了，喝不下。他婉拒道：你有什么客户非得今天中午去见？我有些生气，可又不愿意当着父母的面跟他吵，压住火气问他，连吃一顿饭的时间都没有。见我生气了，
也许是意识到自己的做法的确不妥当，他最终答应留下来吃饭。妈妈恨不得把家里所有的东西都拿出来招待他，平时连4块钱一份的白菜炖豆腐都舍不得买的他，做了满满一桌子菜。但李昭训那天胃口小得出奇，吃了小半碗米饭就说自己饱了，不管爸妈怎么劝他，他都不肯再吃。之后我和他都闭口不提这次会面，仿佛这事压根就没有发生过。但我却敏感地察觉到，我们之间有些东西逐渐发生了变化，跟以前不一样了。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把我家的情况告诉他的父母，但不久之后，我就在朋友圈里发现他妈妈转载了一篇文章，文章讲的是女孩要富养。他评价说，朋友家的女儿12岁就能自己去美国参加活动，从小到大，不管遇到什么场合，自信、大方，毫不怯场，这才是富养出来的姑娘。不是看不起穷人家的孩子，但这样优秀的女孩，穷养的孩子真的比不上。她字里行间流露出来的优越感刺痛了我，因为我家穷，从读小学起，我就被同学们看不起，10几年来被嘲笑的成长经历，让我变得敏感、自卑又自尊。读书时，我刻苦用功，成绩一直名列前茅，以至于在学校里的我总是心高气傲。我认为我跟李昭训是平等的，能力上是平等的，感情上是平等的，就连赚钱的能力也应该是平等的。可真正进入社会，我才发现根本不是这么一回事。每个人生而不平等，有人住高楼，有人在深沟，有人光万丈，有人一身锈。人的智力有高有低，家庭有富有穷，遭遇有好有坏，就连所从事的行业也是有赚钱的，有不赚钱的，怎么可能是平等的呢？我跟李昭训根本不是平等的，我们2个人的差距越来越大。毕业后，他进了一家金融公司，月收入在1万以上，业绩好的时候能拿到2、3万。我则进入了 H 新闻网做记者，这个职位听上去高大上，但收入却少得可怜，每个月5险1金，到手不到4000块。我们的消费观也有很大差距，他可以毫不眨眼地花3、4万买一个单反，我每个月发工资后留出饭钱，还要接济爸妈，所剩无几，买一件衣服都要考虑好久。我省吃俭用买一件大衣，还不如他的一双限量版 EJ 球鞋值钱。这种经济地位的不平等，逐渐让我们的感情失衡了。转变是慢慢发生的。一开始，我帮他做晚饭，他还在旁边打打下手，帮我洗菜洗碗。但后来他就理所当然地认为我赚得少，多做些家务也是应该的。就算周末他不用加班，也是窝在家里打游戏，或者出去跟朋友玩。我完全沦为了他的全职保姆，连内裤袜子都要帮他洗。但事实却是，不管我经济如何拮据，我都没有占李昭训1分钱的便宜。即便我住在李昭训租的房子里，不用交房租，但我承担了2个人吃饭等日常开销，每个月花的钱跟在外面租房也差不多。爸爸从小就教导我，不要贪别人的小便宜，不要乱拿别人的东西，以后有了男朋友，不要乱花人家的钱，没钱可以自己赚。女孩子，尤其是像咱们这种家庭出来的女孩子，花男朋友的钱，很容易被人看不起。一旦别人看不起你，你就别想再抬头挺胸，堂堂正正做人了。但旁人却并不这样认为，他们觉得我跟他在一起，就是贪图他们家的钱，就是想占他们家的便宜。被人这样冤枉，滋味真的很难受。他们不相信我只是喜欢李昭训这个人，有时候我甚至在想，李昭训家里没钱该多好，这样我跟他在一起，是不是会更加舒坦？
是不是就不用再失去尊严？感情失衡，争吵就越来越多。只要想吵架，什么样的小事都能吵起来。我的工作很忙，加班到晚上7、8点是家常便饭。有时候回家晚了，他也会跟我吵。我辛辛苦苦工作一天，回到家一口热水都没有。你赚这么点钱，整天瞎忙什么？以前吵架，他还会哄我，到后来，不管是谁的错，我都是先低头认错的那一个。我看到他横眉怒目的样子，有些恍惚，这还是那个笑起来像阳光一样温暖的李昭训吗？大学时的他不是现在这样的，有时简直把我当成女儿来宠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熬夜写一份报告，写到2点多，饿得不行，给他发微信说我饿了。我只是心血来潮，以为他肯定早就睡了，谁知道他立刻从床上爬起来，出去帮我买吃的。凌晨2点多，哪里还有店铺开门？他只能去便利店，几乎把所有能充饥的零食都买到了。他抱着一大堆零食出现在我们宿舍楼下，发消息让我下去拿。宿舍大门已经锁了，但走廊尽头是盥洗室。我把盥洗室的窗户从里面打开，他隔着铁栅栏一包零食又一包零食给我塞进来，一边塞零食一边打趣我说他是在探监。那时候他的温柔，我到现在想起来还觉得温暖。可是现在为什么一切都变了？那个把我当成宝贝放在手心里呵护的学长，怎么说不见就不见了？分手源自一次争吵。夏天，我和李昭训以及李昭训的同事小邓及他女朋友安安自驾去海边玩。这一路上，与其说我是李昭训的女朋友，不如说是他们的保姆。酒店是我订的，本地特色餐厅是我上网查的，泳衣是我买的，连哪一片海滩游客少，适合游玩都是我做的攻略。我负责4个人的吃喝住行，安安负责貌美如花，李昭训和同事小邓负责游玩，给安安拍照。纵使如此，我依然是出力不讨好的那一个。酒店的淋浴坏了，怪我；饭菜不好吃，怪我；没有租到防晒的遮阳伞，怪我。我做什么都是错的，动辄得咎。第3天傍晚，我们4个人去了卖纪念品的一条街上闲逛。安安兴致很高，在这家店里是遮阳帽，去那家店里是墨镜，又尝试各种贝壳、砗磲、珍珠做成的耳环、手链、戒指等配饰。她一边试，一边让男朋友帮她拍照。我看到琳琅满目的纪念品，心中一动，想要给我妈妈买一点带回去。我看了一家店里卖的珍珠项链，不知道真假，便又去另一家店去找找看。李昭训叫住了我：“你去哪儿？我想给我妈买点东西。”“别买了，马上就要去餐厅吃饭了。”他不让我去。安安不是还在逛吗？我指着披着一条丝巾拍照的姑娘说。安安听到我们的对话，连忙应道：“我好了，这就来。”这几天李昭训对安安和颜悦色，对我却横眉竖目，这让我心里非常不舒服。我故意赌气说道：“你们先去餐厅吧，等我买了过去找你们。”同事小邓看我们的气氛不对，连忙打圆场道：“没事没事，先让亚楠买嘛，也花不了多长时间。”李昭训流露出一种极其不屑的表情。他还想在这里买到珍珠，这些店里能有真的珍珠，就是专门骗你们这些什么都不懂的土鳖。他的这句话就像是一把刀子，狠狠扎在了我的胸口。我回嘴道：“是啊，这些店就是专门坑我们这些没什么见识的土鳖。”说完这句话，我转身就走。亚楠，同事小邓想要上来劝我：“亚楠姐，你干什么去？”安安也在身后叫道。我压住随时都能流出的眼泪，对他们说道：“你们先去吃饭吧，我去走走。”
一会儿去餐厅找你们。”说完，我头也不回地朝着相反的方向走去。李昭训自始至终都没有追上来。夜幕降临，涨潮了，海水击打岸边的礁石，发出巨大的轰鸣声。我坐在海边的长椅上，把脸藏在路灯的阴影里，眼泪却止不住哗哗往下落。哭了一会儿，心情已经平复得差不多了。我给爸爸打电话，告诉他我想跟李昭训分手。爸爸在电话那头沉默了许久，才问我：“丫头，你想清楚了？”“嗯。”我的眼泪忍不住再次滚落下来。爸爸叹息道：“分了也好，其实我也不同意你们在一起。以前我怕影响你们的感情，有些话一直压着没跟你说。你跟小李的父母见面，正好撞见你妈卖红薯那天，你没敢当着他父母的面认你妈。你妈心里不好受，大半夜躲在被窝里哭，说是给你丢人了。提起那次相遇，我哭出声来。爸爸，对不起，丫头，你当时为什么不敢认你妈？我怕她和她父母知道了，会看不起我，我不想让她看不起。”我哭着说道：“丫头，这就是爸不愿意你跟他在一起的原因。”爸爸说道：“你因为咱们家里穷，在他和他父母跟前一直抬不起头来，你们两个人这样子怎么可能不出问题？”我没想到爸爸看问题如此通透，他早就看出了我在李昭训跟前的自卑。咱们家虽然穷，但不图他们家的钱，你这一辈子活得顺顺心心的，爸爸就知足了。爸穷了一辈子，照样活得坦坦荡荡，不是？有了爸爸的开导，我心里舒服多了。我一个人走回酒店，自始至终，李昭训都没有给我打过电话。晚上他回来时，已经9点多了。看到我在房间里，他几乎条件反射般的厌烦。我的最后一点希望也终于熄灭了。李昭训，我们分手吧。跟李昭训的分手很顺利，他离开了 H， 而我从他租的房子里搬了出来，删掉了他的联系方式。从此之后，再也没有了他的消息。我在 H 的新闻网工作了5年，这个行业的发展已是日薄西山，整个行业不景气，同事们工作也不积极，总编马上就要退休了。他不想自己退休前再出什么大的问题，每次开会一遍遍给我们强调不要惹事，很多我认为很有价值的稿件都被毙掉了。我知道我在新闻网的发展也到头了，正好我采访时认识了一家咨询公司的负责人王总，他们公司最近想要做一款财经新闻的，他问我有没有兴趣，给我开出的薪水税后1万多。我大学12专业学的就是金融，虽然这些年在新闻网负责的是社会新闻，但我对财经新闻始终都有着极大的兴趣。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既是挑战，又是机遇。跳槽去了这家咨询公司之后的3年，我在这家公司的发展还不错。公司组建起了一个专门采写财经新闻的团队，写出了很多高质量的新闻。有很多忠实的用户，同步更新的自媒体也积累了大量忠实粉丝，接广告也可以盈利。我也因为工作表现出色，升任了副总编。跟李昭训分手后，我也谈过2段不咸不淡的恋爱，最后都是无疾而终。如果有什么长进的话，那就是我克服了家庭贫困而产生的敏感和自卑。我很坦然地把男朋友带回家里，把他们介绍给我爸妈，而不会担心会被他们看不起。就算他们看不起，我也不会在意，大不了就分手，有父母和工作给我托底，我根本就不担心失去。爸爸打趣我说：“丫头，看你现在这样，我也不担心了，就你这心态，嫁进豪门也没问题。”我回嘴道：“干嘛要嫁豪门啊？我自己做豪门不成吗？我的工资足以养活爸妈，想给他们租一套更舒服的房子，
不让他们再出去工作，他们都不同意。爸爸说：“丫头，我跟你妈在这里住了10几年了，跟这个屋子，跟左邻右舍早就有感情了，我们舍不得搬走，住在这里不是挺好的吗？还有，我和你妈出去干活怎么啦？你有你的事业，难道爸爸就没有自己的事业吗？虽然赚的不如你多，但那也是爸爸的工作，干这个活也让我有成就感。我要是天天待在家里，跟废人有什么区别？就是啊。”妈妈补充说：“除非你结了婚，没人给你带孩子，那我们可以退休了，帮你带孩子，要不然我们还得赚钱留着将来养老呢。”听了他们的话，我也就不再阻止，让他们继续住在老房子里，继续他们的事业。我没想到竟然还会再见到李昭训。有一天，我从外面采访回来，前台告诉我，有人在会客厅里找我，说是我的朋友。我狐疑地走进去，却没想来人竟然是李昭训。算起来，我们差不多有5年不见了。李昭训胖了些，脸也圆起来了，不再是以前那个清俊的少年。他看上去有些憔悴，在看到我的一瞬间，眼中闪过一丝痛苦的窘迫。楠楠，他站起身来，还是叫着我的小名：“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”他笑得有些勉强：“我没有你的联系方式，只知道你在这家公司上班。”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一个重要的采访对象，约我在咖啡厅见面。我对还想说点什么的李昭训说道：“我现在有紧急任务要出去，你来找我有什么事吗？”“没事。”李昭训回道。“不好意思，我失陪了。”我来不及看李昭训的表情，风风火火地冲出去。等我再想起李昭训时，他早就离开了。我也就把这件事抛在了脑后，直到李昭训的前同事小邓给我打电话，我才知道他那天来公司找我的目的。小邓说道：“楠姐，昭训哥家破产了，他爸爸被合伙人骗了，那人卷着公司的钱跑路了，公司的资金链一断，后续生产跟不上，据说亏损了1个多亿。”昭训哥的岳父一听亲家的公司出了问题，立刻就从他们公司撤资了。他带头一撤资，别的投资人也都纷纷撤资了。昭训哥家这次是彻底垮了，他爸爸气得进了医院，他们家的所有财产都被查封了。昭训哥的老婆也跟他离婚了。我从小邓的口中断断续续知道了李昭训家最近发生的事，也知道原来他已经结婚的消息。他跟我分手没多久就离开了 H， 回家进了父亲的公司。2年后，他又娶了门当户对的一个姑娘，生活幸福甜蜜。只是这种幸福没有持续多久，他父亲公司破产，债台高筑，而他则妻离子散。我从小邓那里要来了李昭训的电话号码，打给他，约他见面。此时的李昭训比上次见面更憔悴了，眼睛里充满了血丝。他用低沉嘶哑的声音叫我：“楠楠，你是不是遇到了困难？”我问他，他双手捂住脸，头几乎埋进了胸口，似乎是没脸见我。我没脸再见你，要不是走投无路，我不会再来找你。可是楠楠，我真的不知道该去找谁帮忙了。现在没有一个人肯帮我，我爸爸还躺在医院里，等着钱救命。他说不下去了，肩膀剧烈抽动起来，他哭了。我轻轻叹了口气，我只能帮你10万，多了我也拿不出来了。我没脸拿你的钱，先给你爸爸治病要紧，别的都先放在一边，等人好了，慢慢还债也不迟。我安慰道。他的头慢慢抬起来，追问道：“当初我那么对你，你不恨我吗？你为什么还要借钱给我？是人重要，还是钱重要？”我反问他：“钱没了可以再赚，人没了，赚再多的钱都换不回来了。”李昭训听了我这话，脸上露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这个道理我今天才懂，
可也晚了，我忍住没有告诉他，我肯借给他，不是对他余情未了，不过是念昔日的旧情，帮他就像是帮个普通朋友。倘若是我男朋友家里出了事，我何止拿10万块钱，就算把我所有的财产给他，让他渡过难关，我也愿意。但这个人不是李昭训，我不会这样去帮李昭训的。李昭训带着我的钱消失了，我也很快就把这件事抛在了脑后。大概过了1年左右，一天晚上，我正在公司加班，妈妈忽然给我打电话，让我回家一趟。那个小李来了。妈妈在电话里支支吾吾，哪个小李呀？我一时没反应过来，就是你大学时候那个男朋友。妈妈的声音压得更低了，我愣住了，不明所以。他来做什么？他说来看看我跟你爸。你还在忙吗？要不然赶快过来吧。好，我这就过去。等我赶回家时，已经晚上9点多了，正屋里还有喧哗声。我走进去，就看见爸爸正在陪李昭训喝酒。爸爸身体不好，不能喝酒。李昭训一个人自斟自饮。等我推门进屋时，他已经喝得半醉了。他踉踉跄跄站起身来，叫我楠楠。在听到他这声呼唤后，我恍惚了，竟然不知道今夕何夕，仿佛时光又退回到了几年前，他第一次上门。你怎么来了？但这种感伤转瞬而逝，我立即恢复了理智。我来看看叔叔阿姨，几年不见他们，怪想的。他回答。你爸爸的身体怎么样了？我问道。好多了，已经出院了。他的眼睛看着我。谢谢你借我的钱。妈妈听说有人住院了，立即紧张起来。谁住院了？小李，你爸爸住院了吗？什么病啊？李昭训回答。阿姨，我爸没事，现在已经出院了，在家静养呢。静养啊？妈妈略一沉吟，说道。那你走的时候，给你爸爸带上点我们老家的小米，营养价值高，最适合静养的人吃了。好，谢谢阿姨。这次李昭训倒没有拒绝，很痛快地答应了。妈妈知道我还没有吃饭，帮我盛了1碗米饭。我就着他们的下酒菜，匆匆吃着。李昭训喝多了，话也多了起来，拉着爸爸的手说道。叔叔，这辈子让我后悔的就2件事，一件是跟楠楠分开，另一件就是和别人结婚。这次我们家出事，别人都是躲得远远的，生怕被连累，但楠楠还上赶着来送钱，她就不怕。我还不上，这10万块钱打水漂了吗？他爸，别让小李多喝了。妈妈对爸爸使眼色。还有阿姨，你对我也很好。叔叔，你也是，可是我对不起楠楠。李昭训捂着脸又自责地哭起来。他哭了一会儿，趴在桌子上睡着了。怎么安排他成了让人头疼的问题。我咬牙道，要不然我带他出去找宾馆住吧。爸爸和妈妈都不同意。这么晚了，你带着他到哪里住啊？要不然就让他睡在你屋里吧。爸爸帮着我把李昭训扶到我的房间里的床上，妈妈早把床上的被子铺开了，说道：被子有点潮，也不知道他要来，没有提前晒被子，万一夜里冻醒了怎么办？我再去我们屋抱床被子过来吧。说着，爸爸妈妈去拿被子了，屋子里就剩下我们2个人。我帮他掖好被子，正打算离开，只觉得手腕一紧，一股猛烈的力道已经把我拽倒了。我直直地跌倒在床上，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李昭训已经吻上了我的嘴唇。我的手被他紧紧按住，唇齿辗转间全都是浓烈的酒气，几乎把我熏晕了。我心中疼得生出一股怒火，一脚踹在了他身上，把他从我身上掀翻下去。我看着他，冷冷地说道：要发情滚出去，别弄脏了我的屋子。楠楠，他叫着我的名字，央求道：不要离开我，你别离开我，安顿好李昭训。
我回了自己租的房子。第二天早晨又回家了一趟，李昭训已经起来了，正在餐桌上喝妈妈给他熬的小米粥。看见我进来，招呼道：“吃过早饭了吗？一起吃吧。阿姨熬的粥还挺好喝的。”我没有搭理他，接过妈妈给我盛的粥，在他对面坐下，自顾自地喝起来。等我喝完了，他跟爸妈道别，说要回家。我们一前一后从我家里出来，他跟在我身后，感慨似的说：“昨天是我这些天以来睡过的最安稳的一夜。”楠楠，他在身后叫我，我没有搭理他。楠楠，他又叫了一声：“做什么？”我没好气地回头，却没想到他就在我身后。我这一回头，正好撞在了他的胸口，他顺势抱住了我。楠楠，经过这件事，我才明白谁对我是真心的。我们重新开始吧。以前我对不起你，以后不会了。我发誓，以后我一定会对你好的。虽然我们家还欠着钱，但根基还在，我一定会尽快还清欠款，让你幸福的。楠楠，我爱你。听了李昭训情真意切的表白，我内心竟然毫无波澜。我知道，我已经不爱他了。李昭训，我问你个问题。我在他怀里，任由他抱着，并没有挣脱。如果你们家没有破产，你还会站在我面前说出这些话吗？他愣住了。你不会的，我替他回答了。你不会想起你曾经带给我的伤害。你小时候有没有因为弄丢了去买酱油的5毛钱被妈妈打？你有没有因为交不起班费在课堂上被罚站？你有没有因为没有彩笔，手工课没有人跟你一组，被全班同学孤立？我从小就因为贫穷遭受了太多的讥笑和白眼，但后来也就习惯了。直到遇到你，直到知道你们家非常有钱。当我知道你们家很有钱时，是一种什么心理呢？是恐惧，比我过去10几年被人嘲笑还要厉害的恐惧。我爱你，可我害怕你跟那些人一样看不起我，于是我拼命遮掩，越来越卑微。可真正的爱情不是这样的，我迁就你，讨好你，卑微的爱着你，这样的我哪里是真的我呢？在这样的关系里，我早就不是我了。跟你分手后，我才慢慢意识到我的问题在哪里，是我的自卑，对原生家庭的自卑，所以我努力工作，拼命增加自己的价值。如今，我不再卑微，也不怕失去，我不会再委曲求全地爱一个人了。所以，你不爱我了，是吗？李昭训的声音充满了酸涩。是，我不爱你了。尽管我拒绝了李昭训的追求，但他并没有放弃。他留在了恩市，打算东山再起。每隔半个月，他就会开车出现在我爸妈家里，一本正经地说：“我想阿姨做的饭菜了。”他没有了公子哥的娇气，在高速上开车4、5个小时，有时候饿狠了，而妈妈晚饭还没有做好，他就毫不嫌弃地吃爸妈中午的剩饭充饥。他甚至还陪着爸爸去扫大街，一老一少一路说说笑笑。经历了破产，我借钱帮李昭训爸爸治病，他父母也很感激我。他妈妈时常联系我，在朋友圈里分享我写的文章，向朋友们夸耀。我清楚地知道，原生家庭的贫困在过去10几年里让我产生的自卑、胆怯已经逐渐消失了。我知道，以后不管我爱上什么样的人，不管他是贫穷还是富有，我都有足够的底气，站在他跟前说：“我跟你是平等的。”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过去终将会过去，但故事已然成故事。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期待您给出任何建议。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。